你不要怪我，我们之间的距离越来越远，继续勉强下去没有任何意义。是啊，你越来越忙，甚至忙到晚上都要住在公司。我每天忙着发展公司，而你却无所事事，只知道在桥下弄你那个小破摊，忽悠老头老太太。公司的事你又不让我插手，我不摆摊，岂不是更闲得没有事情做？你知道别人都是怎么说我的吗？说我有一个神棍老公。是，这么说，是我给你丢脸。你放心，以后不会再有人这么说你。以前的事我不想说了。这卡里有100万，你先拿着，去做点像样的生意，不要再摆弄你那个忽悠人的小破摊了，要不然你永远只能是一个废物。原来在他眼里，我就是一个废物。作为妻子的秦玉洁接手了家族生意，越来越忙了。皮先生，1亿的投资已经打入秦家，您还有其他吩咐吗？做得不错。当当，周年快乐！今晚忙，不回去。这3年，我无时无刻都在为秦家保驾护航，可秦家……妈，你们在干什么？哎，洋洋，这牌位天天放在家里，晦气。师傅。没有我，哪有秦家的今天？还有，家里这辆车你也开走吧，男人不能没有车。不用。不用？不用你靠什么生活？靠你那个忽悠人的小破摊吗？咱俩已经离婚了，我的事儿就不劳秦总费心了。玉洁，祝贺你，终于获得自由。哟，这不是我们临江鼎鼎大名的神棍软饭男皮洋洋吗？皮大师，要不要给自己算上一卦，看看前途如何呀？唉，我自己的前途不用算，自然是一片光明。不过倒也我可以免费给你算上。你印堂发黑，不出3日，必有血光之灾。你敢咒？信不信由你。想跑？你们要干什么？
花少爷是你能随便诅咒的。老子忍你好久了，要不是以前有秦小姐罩着你，你早被赶出家门了。你现在就是一条连狗都不如的废物，你觉得我们要干什么啊？住手！让他走。好，看在你的面子上，我放他一马。下次再让我撞见，别怪我对你不客气。皮洋洋，还不快谢谢华少？谢他什么？谢他给我戴了绿帽。你没错，我以前是一直追求玉洁，要不是3年前你突然冒出来，玉洁早就是我的女人。但是从今天开始，玉洁和你已经没有任何关系，你要多远管多远，不要再靠近玉洁。那祝你们幸福了。走啊，前夫哥。来，停！不停啊！停！啊！你刚离婚？啊。我们结婚。随便路边拉个人就结婚？这位小姐，你是不是搞错了？错不了，快点，身份证还有户口本。你们真要结婚啊？还想什么呢？你还是不是个男人啊？他还找一个男人在你头上种草原，难道你甘心？秦玉洁，你视我如草芥，我亦可弃你于敝履。这婚我结了。她是谁？她你都不知道？苏家三小姐苏雪晴，现任苏氏集团执行总裁。她就是苏雪晴。那她拉皮洋洋进去干什么？还能干嘛？难不成结婚啊？苏家三小姐，清江石花，5大家族执行总裁之一，怎么可能和一个被我甩掉的男人结婚？难道是皮洋洋之前摆摊骗过这位苏家三小姐？你都跟他离婚了，你还这么关心他干嘛？也是，日后他的事就跟我没关系了。那拿好，从现在开始，你就是我的老公了，以后可要恪守本分，不能和别的女人眉来眼去。哦。居然是苏家三小姐。谁能想到，半个小时之内，我竟然经历了离婚和结婚2件人生大事。走吧，他们肯定还在等着我们。走。果然呀，还得是长得帅的男的才能吃到软饭呀。晴晴姐姐，你前夫现在是我老公了，请你记住一句话：离婚了就不要再来打扰我老公。皮洋洋，怪不得你那么爽快答应跟我离婚，原来他早就在这等着了。他不也早就在这等着你吗？我们不一样。有什么不一样？只许你州官放火，不许我百姓点灯吗？苏小姐，你是被这小子给骗了。他就是个神棍，一个满嘴胡说八道、只会骗老头老太太的人。我知道，你知道，可他就是个一无是处的废物，一个靠女人吃饭的软饭男。我愿意。
这世上居然还有这么疯狂的事儿！老公，我们回家吧，给你做好吃的。喂。哦，对了，那你来卡，以后我的车呀，随便卡。苏雪晴，你一定会为你今天做的决定而后悔。苏小姐，虽然不知道你出于什么目的，但戏里我已经陪你演了。你知道这是演戏啊？傻瓜也知道这是在演戏。不过不管怎么样，还是谢谢。哎，等一下，你要去哪里啊？我去哪儿？这好像跟你没有关系吧？当然有，你是我老公，而且你又长得这么帅，万一你被哪个狐狸精给勾走了，那我岂不是吃亏了？我得回去一趟，拿回属于我的东西。回去？是回你前妻呢？嗯。那好，那我陪你去。万一那个前丈母娘刁难你，我就帮你把她一拳怼到墙上去，让你那个前老丈人抠都抠不下来，只能干瞪眼。走吧。哇，给他弄个帅气的造型，怎么张扬怎么来。也不知道玉洁和那个废物是不是真的离婚了。妈，你就放心吧，我姐这次是动真格的，绝对会离。那可不一定啊，那个废物软饭吃上瘾了，离开我们秦家，难道真靠他那个破地摊忽悠人生活呀？他敢不离，我已经通知花少了。如果他真的敢不识好歹，看花少不打断他腿。干得好！这下我就放心了。等那个废物滚出我们秦家，我就让花少上门来提亲。对，我姐只有花少这样的豪门少爷才配得上。皮洋洋算什么东西？一个一无是处的废物。妈，我姐来信息了，离了。真的？你看，这离婚证都拍照了，假不了。哎呀！太好了，这个废物终于可以从我们秦家滚出去了！哎呀，夫人，少爷，姑爷回来了。什么姑爷？他已经和玉洁离婚了，以后不再是我秦家姑爷。走妈，我们去看看那个废物还来做什么。走。皮洋洋是他吗？是他怎么变这样了？妈，你忘了，我姐说了，只要他们离婚，就给他100万。这小子肯定是拿到钱了。你还来做什么呀？我来拿走我的东西。你的那些破烂都在这里，不过你要拿走，得先把那100万交出来。100万？什么100万？你装什么装啊？我姐说了，只要你们离婚，就给你100万。她答应了，我们可没答应。他是说的多，但我不要。不要？你猜我信不信？信不信由你，你可以去问姐姐。问他？我干嘛要问他呀？你要是没拿那100万的话，你身上这身衣服是哪儿来的？你不会告诉我，你买彩票中了100万吗？啊？这是我一个朋友送给我的。你当我是傻子吗？你有什么朋友？难道我不知道吗？如果你真的有这样的朋友，
你还至于每天去摆地摊糊弄人吗？皮洋洋，你别怪我们狠心，是你自己不争气。哎，你看看我们玉洁，她现在是秦氏集团的总裁，马上就要谈成一个上亿的项目了。你们之间的差距实在是太大了，希望你能够理解。你在他身边呢，只会拖累他，拖累我们秦家的发展。上亿项目，要不是我，哪来的什么上亿项目？如你所愿，我已经离开秦家，我只是想取走我的东西。你一个大男人，靠女人养活，不害臊吗？而且你已经跟玉洁离婚了，居然拿走玉洁100万，你怎么好意思了呢？我说我没拿。我不信，你没拿，你哪来的钱买这么好的衣服啊？还弄了一个这么夸张的发型，你这是在我面前炫耀的吧？他的衣服是我买的，发型也是我让人做的，有什么问题吗？不过，我不是他的朋友，而是他现在的老婆。你是谁啊？苏雪晴，皮洋洋的现任妻子。竟然是苏家的三小姐。好啊，皮洋洋，我真是小看你了啊！前脚跟玉洁离婚，后脚就找了这么个狐狸精啊！别的本事没有，这勾引女人的本事那可厉害的很嘛！你嘴巴给我放尊重点，要不是看在你是我老公前丈母的份上，信不信我抽你啊？你还要抽我？那小狐狸精，你是不是早就勾搭我家女婿了啊？你不是要抽我吗？啊，我过来了，来呀，来抽我，我看你怎么抽我的啊！妈，你竟敢打我，儿子，打你妈你就这么看着呀？妈，她是苏雪晴。我管他什么雪晴还是雨晴的啊！你去，别给我打他，抽烂他的脸！我看见以后还敢不敢勾别人老公了？妈，她是苏家三小姐。哎呀，我管他什么苏家三小姐，哪个苏家？秦家还有哪个苏家？当然是城南苏家了。那个苏小姐，您看看，您怎么跟这么个废物搞到一起了？你骂我2句我能忍，说我老公是废物，不行。苏小姐，我想你可能是误会了，他就是一个废物，整天只会摆地摊，忽悠老头老太太的神棍，在我秦家吃了3年软饭，他什么也不是。你是被他忽悠了啊？那是你们有眼不识金镶玉，在你们眼里他是废物，在我眼里他是美女。但是他从我们玉洁那儿拿走了100万，不应该还给我们吗？我老公说了他没拿，那就是没拿。再说了，我苏雪晴的老公会缺钱吗？哎呀，妈，皮洋洋要是回来拿东西，你们不要为难他，我给他的100万，他没要。这回你听清楚。清楚了，清楚了。记住，他现在是我的老公，希望你们以后不要再来打我。我们走。苏总好。想不到咱们总裁也有小鸟依人的时候啊！哎呦，这之前也没听说过这苏总有男朋友，这咋突然冒出来一个？
哎呦我去，这后天就是苏总和叶家少爷的订婚之日，这不坏了事儿了吗？这情况怎么样了？很好。最近清江论坛都在疯传苏总和一名男子出双成对，疑似进了民政局领了结婚证的消息。不过网上说的可不太好听，说他是被秦家扫地出门的软饭男，专门骗老头老太太的神棍。不用管这些，把协议给他。终于肯报了你找我结婚的真实目的。我呢，需要你做我1年的丈夫。我为什么要帮你啊？我都这么帮你了，让你在你前妻面前找回了颜面，还把你丈母娘怼到了墙上，你就不能帮帮我吗？我可以帮你，就当还人情了。但你得告诉我，让我帮你什么吧。不过太过分的要求，我是不接受的。对外，你必须承认你跟苏总的婚姻，我们之间签订协议的这件事，除了我们3个人之外，不可以让第4个人知道。哦，没问题。另外，在协议签订的这1年内，你必须留在苏总的身边，寸步不离。如果有人要欺负他，你必须要尽到一个丈夫该有的保护责任。康毅，她又不是我真老婆，我为什么要保护她？万一碰到那不要命的，我还要不要命了？哎呀，我不会让你白签这个协议的。协议期间，我每个月给你5万工资。别傻了，谁会为了5万块钱拼命？10万。成就。啊，你怎么来了？皮先生，我听人说您刚才离婚了，这是真的吗？你消息倒挺灵通，就为了这事儿？我在清江的南府有个房子，如果皮先生不介意的话，可以去住。不用啦。洪总，为什么这位皮先生离婚了，您这么高兴？如果皮先生没离婚，我还要看在他的面子上，继续给秦家注资。给秦家投资不好吗？秦家，我还真看不上。要不是因为皮先生，秦家恐怕早就破产了。吩咐下去，暂停给秦家注资。是。还有一点，这1年你必须和我住一起。苏小姐好。你好，你好。那得带上我师傅。没问题。对了，可不能让他住箱子里。你放心。还有什么？这暂时没想好，等我想好了再说。还要陪睡？想得美！做戏不做全套，别人会信。
你说话，忍着。苏总，你这么做会不会太冒险了？怎么了？你随随便便找了一个男人就领了证，如果这件事情传了出去，只怕这个男人不是随便找的，他在3年前救过我一次。快叫救护车！没事了，你别害怕，我这就送你去医院。哎，醒醒！三小姐，人找到了，他人呢？但是他已经结婚了。可是，现在苏氏集团很需要叶家的投资与合作，明天就是你和叶家大少爷的订婚宴，全城皆知。这件事如果让叶家的人知道了，会是什么后果？我好不容易才等到他离婚，我现在管不了这么多了。苏家这些年一直走下坡路，如果继续这样发展下去，恐怕就要被踢出5大家族了。不过现在苏家和叶家联姻后，这叶家肯定会大力扶持苏家的，恐怕苏家又能再续辉煌喽。可是你们知道吗？那个叫皮洋洋的废物啊，好像被秦家给赶出家门了。嗨，这不迟早的事儿。可就前2天，皮洋洋又被苏雪晴拉着去领了结婚证啊！有图有真相，这图 P 的吧？怎么可能？各位安静一下啊！风柳，你愿意娶眼前这位女士为妻，不管贫穷富贵、健康疾病，始终不离不弃，相守终老吗？我愿意。雪晴，你愿意嫁给眼前这位先生为妻，不管贫穷富贵、健康疾病，始终不离不弃，相守终老吗？我不愿意。苏月晴，你说什么？刚才已经说得很清楚了，我不愿意，因为他才是我的男人。这什么情况？完了，这又要将苏家拉入万丈深渊了呀！苏雪晴，这简直是疯了！老婆，我来接你回家。站住！你是谁？皮洋洋，我来接他回家。你知不知道这是什么地方？你在和谁说话？跟我有什么关系？雪晴，你是在做什么？爷爷，对不起，但是我早就说过，我是不会嫁给叶枫的。我的婚姻，我要自己做主。我们俩已经领证，他，洋洋，就是我的老公。苏雪晴，你疯了！
我知道了，这个皮洋洋啊，是秦家的废物女婿，好像才离婚。清江有名的软饭男，苏小姐是怎么想的？叶少这么优秀的男人，她不选，偏要选一个结过婚的废物来。苏月晴，你行，敢和我抢你，我看你是活得不耐烦呢。来人！叶风流，你想干什么？干什么？我今天要是不废了，我叶家的脸面往哪放？我叶风流的脸面又要往哪放？你敢砸叶家的场子，我看你是不知道死活。不光叶家不会放过你，我霍家都不会答应。霍家算什么东西？你有什么资格在我面前叫嚣？小子，你太狂了，敢这么跟我说！我告诉你，得罪了叶家，清江不会有你的容身之地。你的意思是，整个清江都是叶家的？你现在赶紧下跪，给叶少道歉，跟叶家道歉，或许还能保住你一条小命。让我跪下，你还不够？再加上我魏家呢？还有我龙家，还有我薛家，加上我余家，就凭你，觉得自己够国吗？你既然都不放在眼里，那加上我花家，应该够了。怎么，你们花家也要当叶家的头？我看你真是想找死，那我就成全你，把他的腿给我打断。我看你今天跪不跪得下来。你们想要干什么？苏雪晴，你想让苏家万劫不复吗？你还护着他？他是我的丈夫，我不许你们碰他！哎，你们干什么？走！走！这什么人？居然来敢管叶家的闲事儿？不认识，不过看他穿那样，估计也不是什么人物。你是什么人？你知道这是什么地方吗？你怎么能随便就闯进来呢？原来是他。哎，那边有人晕倒了。这话是什么意思？让一让，让一让。哎呀，哎呀。大爷，你醒了。小伙子，谢谢你救了我。你叫什么名字？皮洋洋。赶紧滚！这不是你该来的地方。这里是什么龙潭虎穴吗？难道我就不能来吗？我劝你赶紧离开，不要惹火烧身。惹火烧身？少废话！你要是再不走的话，别怪我对你不客气。我听说今天是叶家的订婚喜宴，特意赶来祝贺。难道这就是你叶家的待客之道吗？老夫叶天雄，请恕老夫眼拙，不知你是哪一位？不过今天的喜宴怕是吃不成了，请回吧。哦，原来是来这蹭吃蹭喝的，赶紧滚蛋！不要在这儿影响叶家办事。你算是个什么东西，也敢这样跟我说话？你，行，我就不妨告诉你吧，我
是霍家家主霍德明。霍德明，哼！半个小时之内取消清江霍家的一切合作。半个小时之内取消清江霍家的一切合作。你以为你自己是谁呀？啊！半个小时让霍家破产，哇，还真是可笑啊！我看这老头就是来搞笑的，这么大的口气，你不怕风大闪了舌头啊？叶家主，我劝你这件事情到此为止。刚才我看到苏小姐手里拿着结婚证，说明他们两个人是合法夫妻。你算老几？谁让你这么说话的？我是在给你机会。笑话！我叶家不需要任何人给机会。霍总，您快回来吧，咱们霍家遭难了。啊？怎么会这样？不会真的要破产了吧？这也太离谱了，才不到20分钟啊！你到底是什么人？雷霆！竟然是执掌天下权势的雷家雷老爷子，他怎么会来？雷家一出，谁与争锋？传言得罪雷家，那就是自寻死路。叶家主，现在可以放过他们了吧？既然雷老爷子发话了，老朽自然遵从。这件事情就到此为止吧。什么狗屁雷老爷子，凭什么在这指手画脚？你给我闭嘴！今天这件事到此为止，跟我马上回去。不是，咱们叶家是清江第一大家族，为什么要怕一个省城来的老头啊？你要是再胡说八道，我打断你的腿！不是。苏保国，今天的屈辱，我叶家记下了。从此以后，我叶家与苏家势不两立，所有投资苏家的项目全部撤回。哼！我魏家与叶家同气连枝，我薛家撤回与苏家所有的合作。还有我龙家，等着！你来吧，快扶你！完了，我们叶家完了！我这是做了什么孽？怎么会出这样的事儿？我这老脸往哪放啊？吴学勤，你过来给我跪下！你们，你知不知道你在做什么？你和叶风流的联姻满城皆知，现在你却搞出这样大的事儿，你不觉得应该有个交代吗？许晴，快过来给你爷跪下认个错！事情已经发生，无法挽回。如果认错都解决不了问题，那么你说，还有什么办法能解决问题？我早就说过，你自大任性，根本不适合当苏氏集团总裁。现在认证我说的话了吧？我知道，我坐在这个位置上，你们很多人都不服气。今天我又得罪了叶家，你们更觉得我不应该待在这个位置上。难道不是吗？今天你让叶家受了这么大的屈辱，如果你继续担任苏氏集团的总裁，那么叶家就更有理由针对我们苏家出手打压。我看苏雪晴不适合当苏氏集团总裁了。爷爷，诸位，你们都已经看到了，田安安就是我的丈夫，我们已经领证了。当初家族让我嫁给叶风流，我就说过我不愿意，我的婚姻
我要自己做主。叶风流、风流成性根本就不是良配。再有，按照叶家的野心，就算与我们苏家联姻了，你们觉得叶家会真心帮助我们苏家吗？没有叶家的帮衬，家族的资金链就会出现问题。现在咱们苏家面临着资金的亏空，又面临着很多家族对咱们的敌对，叶家这时候肯定会对咱们苏家动手。雪晴，你觉得你还有这个资格做总裁吗？这个总裁当不当无所谓，反正我坐在这个位置上，你们很多人都不服气。你选择他，你图什么？他就是秦家的气息，出了名的好吃懒做。在你们眼里，他是一无是处，但是在我眼中，他是宝藏，是潜力股。而且我们已经是合法夫妻了，不管他是什么样子，我都认了。秦家不要的气血，你却当成个宝贝，别人刚丢出去，你马上就捡回来。哎，你不觉得这就是个笑话？谁爱笑话谁笑话，冷暖自知。我不在乎别人的看法。事已至此，你的确不再适合担任集团总裁。从今天开始，你卸任总裁一职，暂时离开公司，休息一段时间吧。好，我卸任。等一下，你还有什么好说的？难道你还嫌害我们苏家不够？虽然你跟雪晴领了结婚证，但是我们是不会承认你是我们苏家的女婿。识趣的话，赶紧去把离婚手续办。你和雪晴马上离婚。要不要离婚，你们说了不算，得雪晴自己说了才行。谁知道你给他灌了什么迷魂汤，骗得他和你领了证？你们都想错了，不是他骗的我，是我逼他和我李治结婚的。你真是执迷不悟。都回去，在这里还不嫌丢人现眼吗？等一下，还有话要说。不是，你还有什么要说的呀？让他说。如果雪晴能拉到5个亿的投资，解决苏氏集团的危机，那么他是否可以重回总裁的位置？不是，你知不知道你在说什么呀？他要是能拉来投资，能帮苏氏集团解决这次危机，还至于有今天这事儿吗？哎，还是说你有这个本事？你想干什么？我确实没有本事，但雪晴未必没有。如果她没有能力，你们当初不会让她做总裁，不是吗？你们让她嫁给叶风流，不就是为了解决你们苏氏集团的危机吗？但如果不需要她嫁给叶家，也同样能解决问题，同时带着你们苏氏集团更上一层楼，岂不是皆大欢喜？你话说得不错，哎，你觉得他能做到？不试试看，怎么能知道呢？你们不是说苏家的资金只够挺半个月吗？那好，就以这半个月为期限。如果到时雪晴筹到了这5个亿，成功帮你们苏氏解决了问题，那这总裁的位置是不是就可以归还？你以为集团总裁是过家家，说换就换，说还就还？老爷子，凡事都有万一，不是吗？好，我答应你。如果苏雪晴真的如你所说，拉来投资，解决集团危机，我不但恢复他的总裁职位，你们的婚事我也不再反对。哎妈，这不要说了，这件事儿就这么定了。不过要是做不到，那对不起，不但苏雪晴不能恢复总裁职位，你们家的股份也要收回。这等于把我们赶出家族啊！女儿啊，你去哪儿找这5个亿的资金啊？您放心，我能做的。从今日起，公司的总裁交由苏清贤代理。哎，爸，等我！谢谢爷爷。苏雪晴，我告诉你，如果到时候你做不到，你记住，是你选的这个男人坑了你。这是我自己的选择，我不会后悔，更不会怨任何人。还在想资金的事儿啊？
又一天过去了，能打的电话我都打了，可苏家现在的情况，大家要么挂掉，要么推辞。这不是还有10天时间吗？着什么急呀？我听说呀，1周后，腾龙商会会来清江举行招商会，到时候会选一家公司进行投资。如果1周之内你还没想到办法的话，可以去试试。你怎么知道的？哎呀，我也是无意间听别人说的。你不会不知道腾龙商会吧？我当然知道，可是腾龙商会的招商标准很高的，我连请柬都没有，会场都进不去，哪有什么资格竞争投资？苏总，有人让我把请柬给您。我知道是请柬，你至于这么激动吗？这是腾龙商会的请柬，他们邀请我参加招商会了。啊！腾龙商会竟然把请柬送到这儿，这说明他们对苏氏集团，哦不，对苏总您是非常看重的。我们要好好准备，一定要争取让腾龙商会投资我们。哎呀，华少，这真的是腾龙商会的邀请函呀！这可是我爸找腾龙商会的孟会长问他要的。这么说，我秦家也真的有机会参加这次招商会了。哎，当然了，我爸可是和孟会长说过，极力推荐你们秦家，而且孟会长也亲口答应我爸，这次的招商会，秦家至少可以拿到1个亿的项目。哎呀，我这几天呐总是心神不宁的，就担心呐这个投资会出什么意外。现在好了，有花少在，我们秦家呀真的要飞黄腾达了。是啊，前2天不是还有咱们秦氏的人撤资吗？我姐因为这事儿啊都着急上火了。现在有了请柬，这不是问题都解决了吗？放心，以后啊秦家只会越来越好。还得是我花少啊，不像平阳那个废物，什么都不会，整天就知道在家呀混吃等死。呸！听那个废物干什么呀？晦气！他早从我们秦家呀滚出去了。玉洁啊，你跟花少好好处。哎呀，这花少啊，还是我们秦家最理想的女婿。皮洋洋，不要怪我，我们不是一个世界的人。我的高度很快就会超乎你的想象。还有苏雪晴，我会让大家知道，我秦玉洁才是真正的天之娇女。苏雪晴怎么来了？难道她不知道苏家现在在清江的处境吗？是啊，得罪了叶家，几乎清江所有的家族和有点规模的公司都宣布与苏家断绝来往。他居然还敢出现在这里，这不是自讨没趣吗？真没想到，堂堂清江之花和叶家有婚约，却在婚礼现场跟别的男人跑了。关键呀，那个人他还是个废物。现在的苏家就是个瘟神，居然还敢来这里。叶小姐来了。叶小姐，久仰，没想到今天终于见到你。叶小姐，您常年在国外，不知道她呀也很正常。那位就是苏家的3小姐苏雪晴。苏家害得叶家颜面尽离，好戏就要开始。哎呦，季神医，来，你喝茶。季神医，我跟你介绍一下，这是我的老婆南真。皮神医您好。孟庆峰一共结婚5次，但是始终没有孩子。
有人说，他要是没有子嗣，这腾龙商会应该换个人当会长。孟清风怎会甘心？没给钱呢。既然自称小神仙，那你算一下，我这辈子能有几个孩子？3个，而且个个都江湖骗子，给我砸！慢着，你已经有过5次婚姻了吧？最近这个，刚刚30岁出，跟了你有7年，可依旧迟迟没有动静。对吗？我的家世在清江，有谁不知道？你拿这个出来说，有什么稀奇吗？你18岁那年，跟一个女孩，并且致使她怀了孕。后来事情败露，女孩被父母羞愤之下跳楼。可有此事？你调查过我？我去哪儿调查你？好，那你说我命中有3子，那为什么我老婆到现在还没有动静啊？那是因为22岁的时候，那个地方伤到我。啊，就是被打一下，但是并没有受伤啊。这就对了。要想恢复生育能力，就得我给你扎几针，再开上一副药，吃饭可以。相信我，有我在，胎儿肯定能。皮神医啊，多亏了您开的方子，让我老婆怀了孕啊。我正想着找个时间好好的去感谢您一下，没想到您却亲自来了，这可让我们腾龙商会蓬荜生辉呀！我今天来呢，一是看看孟夫人，二是感谢孟会长给雪晴送去的请柬。皮神医，您客气了，您可是我孟家的大恩人，不管您让我做什么，那都是应该的。不过我今天还真有一件事要麻烦孟会长，不知道孟会长愿不愿意帮我一个忙？您说。苏家急需5亿资金，不知道孟会长能不能在这次招商会上帮我？没问题。原本这次腾龙商会的投资是3个亿，不过既然皮神医开口了，那我就追加到5个亿。那就谢谢您了。等会儿我给孟夫人开一副安胎药，先喝上1个疗程，1个月之后再开上另外一副，到时候确保孩子平安降生。那可太好了，多谢皮神医了啊！那要没什么事儿，我就去陪我老婆了。皮神医，那个秦家，秦家现在跟我没有任何关系，你自己看着办吧。皮神医，我送你。苏雪晴，你眼光很高啊，居然连我弟弟都看不上。是叶家门槛太高，我高攀不起。还算有点自知之明。听说你看上了一个小白脸软饭男，人家刚被前妻赶出家门，你就迫不及待和他领了结婚证，这是真的？和你有什么关系？你在和谁说话？叶小姐的说话呢，你也敢随便插嘴啊？谁这么霸道，连别人说话的权利都没有？你又是谁？皮洋洋，叶小姐，
他就是你口中的小白领、软饭男。不过啊，我要再加一条，他还是一个只会骗老头老太太的小神棍。你就是那个在我弟弟婚礼上抢走我弟弟未婚妻的那个人。哎，我纠正一下，在苏雪晴订婚宴之前，我们俩就已经领证结婚了，所以那不叫抢，而是接我老婆回家。叶家和苏家早就有婚约在身，分明是你来横插一脚。苏雪晴，你就是为了这么一个男人而背叛我弟弟，背叛我叶家。叶苏两家联姻，我原本就拒绝，是两边家长强行推动，我只是不想成为家族的牺牲品而已。我有权选择自己的未来，这难道有什么错吗？倘若是换成别人，倒是可以这么做，但这是我叶家。难道叶家就可以霸道无理、强人所难吗？大家都知道，得罪我叶家，必然不会有好果子吃。我想，你们现在苏家遇到的危机可不小吧？要不是遇到什么困难，这苏家大小姐怎么会在这里？就是，他们居然还幻想着能拿到腾龙商会的投资，简直是异想天开。你想要拿到腾龙商会的投资？有叶雅凡在的话，今天想要拿到投资，基本上是不可能的了。怎么，不可以吗？你觉得呢？自从上次你在酒店抢亲之后，放眼整个清江，谁还敢投资苏家？那是他们没有眼光，我敢打赌，不出3年，苏家将会站在清江之巅。没想到帅气的外表下，顶着一颗脑残的脑袋。雅雅，你先别想着能不能站在清江之巅，你干嘛跟我打个赌？幸好当时坚持离婚，要不今天出手的人可就是我了。那好啊，如果今天腾龙商会给我投资，你给我500万。你这么肯定苏家就能拿到投资？对啊，不但能拿到，还能拿到5个亿。你可真敢说，5个亿！你是不知道，今天腾龙商会的投资总共也就3个亿，就算苏家能拿到投资，拿到项目，顶多也就3个亿。马上，既然这样，那我们不如加大赌注。加大赌注？他是疯了吗？到现在都没看清楚情况，还敢加大赌注？这家伙想干什么？这是要直接让我破产吗？对啊，敢不敢？好，那加多少？1000万。1000万，你拿得出来吗？这不是有我老婆在吗？这家伙当我是开银行的，随时提款。1000万，估计我都要回去卖房子了。既然没有退路，那就跟着皮洋洋疯一次。对，如果我老公输了，我负责。嘿，你老公怎么可能输？我还指望今天赚够奶粉钱呢。奶粉钱，这才几天就怀上了，还是他俩其实早就背着我在一起了。好，我赌。好，我赌，赌得越多越好。但是要是到时候你们拿不出来，那就拿人来抵债。我也赌，1000万。你苏雪晴不是挺有能耐的吗？今天我就让你颜面无存。好啊，算你一个。那我也赌10万。你就说你敢不敢见？爸爸，蚊子腿虽小，耐食肉。好吧，看在你是我前小舅子的份上，我让你赌。皮洋洋，你有那么多钱吗？没有的话，不要随便跟别人赌。田七姐放心，
我老公就用不着你费心了。他就算真输了，我卖车子卖房子也会帮他还手。前妻姐放心，我老公就用不着你费心了。他就算真输了，我卖车子卖房子也会帮他还手。我赌100万，接不接？我50万，我也50万。我也要。李宝宝，快拿手机记上，我赚点奶粉钱不容易，就靠他们了，快别漏了。好家伙，居然将近5000万！发财喽！哟，都聊什么呢？这么热闹。孟会长来了。孟伯父好。叶家侄女回来了，看来今天的招商会引来了金凤凰啊！来，大家都坐吧，坐。苏总，这可是4000多万呀！这把房子给卖了也还不起，他还在这胡闹，把你给坑了。你怎么能任由着他呢？别说了。放心吧，不会坑我老婆的。对了，你把那个账好好算一算，我好不容易挣点钱，你别给我漏了。哎呀，我好不容易挣点钱，你别给我漏了。哎呀。老婆，你怎么老掐一个地方啊？各位，1年1度的腾龙商会招商会现在开始。首先，我代表整个腾龙商会的所有股东，欢迎大家的到来。有照顾不周的地方，请大家多多见谅。这次的招商会和往年一样，先有资金需要的公司先进行陈述，然后由商会根据实际情况来进行决定。下面有哪家公司去进行陈述啊？棘手，让他们先说。是你，反正跑不掉。孟会长，我是光辉药业集团执行总裁安维维。既然大家都谦让，那就由我来为大家抛砖引玉。好，安总裁请说。我光辉药业集团成立至今，是由一家小型作坊式医药公司成立为目前清江最大的医药集团。公司做好了规划，进行扩展，以应对日益庞大的市场需求。希望腾龙商会能与我们达成合作，对光辉药业集团进行投资。我的陈述完毕，谢谢。好，下面还有哪位接着陈述啊？孟会长，我是秦氏集团总裁秦玉洁。现在由我代表秦氏集团向您进行陈述。我们秦氏集团现以龙头企业为第一行业标准，以最高标准服务社会、服务大家、服务于行业。谢谢大家。秦氏集团发展，我们做过调查，的确是势头很猛，有很大的。听着孟会长说话的语气，今天的投资应该能拿到。姐，看来是没问题啊！只要拿到这笔投资，咱们秦氏集团就能起飞了呀！能不能冷静点？孟会长还没点头呢，一切都是未知的。能有什么未知？有花少在，这个投资绝对没有问题。我要陈述，请讲。我是准备用最先进的科技。我的发言完毕。还有没有要陈述的了？错过这次机会，那可要等到明年了。孟会长，我是叶雅凡，我想陈述。这位姑奶奶捣什么乱？叶小姐，你代表叶家？不，我代表我自己。那你说说，你有什么想法？完了，叶雅凡，
肯定是针对我们来了。作为公司总裁，也有定力。任何事情没到最后一刻，谁会知道是什么结果？你觉得我们能够从叶雅凡手里抢来投资？那可不一定啊。你还真是心大，那可是叶家大小姐。你要知道，孟会长和叶雅凡的父亲是至交好友，你觉得他会冒着得罪叶家的风险投资给我们？你居然还敢和他们去下赌注，这可是将近5000万呀！你可把我们苏总给坑惨了。孟会长不是还没做决定吗？算了，怪他也没用。但是现在看来，无论如何，我们都赢不了。想走？想走啊？那你可别忘了，我和他们之间的赌注是以你做保的。你要是想走的话，你觉得他们会允许你离开吗？孟会长，我曾经在异国开过一家化妆品公司，仅仅1年时间，我就将公司发展壮大，市值1000万欧。现在回到了清江，准备重新开始，在清江开一家研发、生产、销售为一体的化妆品公司。如果孟会长相信我的能力，就请投资1个亿到我的新公司来。如果要保证自己孩子出生，皮真一是万万不能得罪他。可这样一来，势必会得罪叶家。叶小姐，请问你的公司名叫什么啊？暂时还没有成立，所以没有想好具体的名字。哦，也就是说，叶小姐想要空手套白狼。请问，你这种商业模式是从国外学回来的？你这话什么意思啊？很难理解吗？就是字面意思啊。你懂什么叫商业运作？我是不懂，但我知道腾龙商会的投资是要投在实处的。你这公司还没成立起来，万一……我是说万一啊，你要是个骗子，那到时候人家商会岂不赔得血本无归啊？你在胡说什么呢？赶紧坐下。我说的是实话，怕什么？你不怕，你不把苏总给害死，你不罢休是吧？小子，你疯了吧？你敢说我们叶小姐是骗子？怎么，我前期给你的股东不够大，寻找新主人了？我看你就是找死！你不看看这是什么场合？你敢这么说话？好了，各位不要争论了。该你陈述了。还有陈述的必要？这就放弃了？这可不像你苏大总裁的性格。孟会长，看来就我们几家公司有资金要求，您可以快速裁定了。苏雪晴怎么还不起身？她这样，我怎么把投资给她？怂了呀！如果再没有人陈述的话，那我可就要做出决定了。还有我，苏雪琴代表苏氏集团陈述。苏雪琴代表苏氏集团陈述。苏小姐，请说。既然答应了皮神医，那就要说到做到。孟会长，苏家就不必陈述了。陈述是每个人的权利，既然苏小姐要陈述，那我自然要容许。孟会长，可能您还不是很了解苏家现在的情况。苏家现在面临着前所未有的危机，他们在资金方面存在非常大的问题，而且苏家股东背信弃义，这样的家族真的值得腾龙商会投资吗？而且据我所知，苏雪晴现在已经不是苏氏集团的总裁，所以她有什么资格代表苏氏集团？大家说对不对啊？
花少说的对啊，腾龙商会投资一般只会选择优秀的商家进行合作，而苏氏集团就是一个马上要垮掉的公司，腾龙商会怎么可能会承担这样的风险啊？我也觉得花少说的有道理，孟会长，投资需谨慎啊。我看你们怎么拿到腾龙商会的投资，老子让你连陈述的机会都没有。孟会长，叶小姐的公司都没有成立，都能陈述。我苏氏集团立足清江几十年，我代表苏氏集团的一员，难道不能陈述吗？陆小姐，请陈述。我苏氏集团的确是遇到了一些危机，那是因为我们受到了叶家为首的一些家族的联手打击。不过，我苏家立足清江几十年，3代人的努力，不可能就这么垮掉。如今，我苏氏集团旗下的医药公司，愿意以20%的股份融资5个亿。如果孟会长愿意相信我们，把资金投进来，我坚信，在我们的共同努力下，一定能够渡过难关，走向辉煌。苏雪晴，你是不是疯了呀？啊！你们苏氏集团旗下的医药公司总投资才多少？不足20亿吧？你要以20%的股份融资5个亿？就是，你还真以为苏氏集团是香饽饽？只怕到时候投进去5个亿啊，连声响啊都听不到。孟会长又不是傻子，怎么可能会做出这样的决定啊？老子就是要把这5个亿投给苏氏集团。你这么说，不就是在骂我是傻子？苏小姐，你大概没搞清楚状况。这一次腾龙商会的招商投资总资金只有3个亿，你却想要融资5个亿，你觉得有可能吗？对，我看啊，他就是来搞笑的吧。洋洋，我看还是想办法准备赔我们钱吧。我可压了50万，到时候1分都不能少。早知道我就压那100万了，这白白浪费一次机会呀！真不知道苏雪晴是怎么想的，居然放弃叶少，选择这么一个傻子。这一次啊，被坑惨了。姐，你要开始借给我100万就好了，现在我都卖2保时捷了。看来这1000万简直赢得不要太轻松。你们记清楚就好，别到一会儿算账的时候忘了该给我多少钱。还在白日做梦。这次我看他怎么过。就是个畜生。安静，现在休会半小时，我要和所有的股东去开一个电话会议，确定最终投资的对象。皮洋洋，你真是不见棺材不落泪啊！都这个时候，你还幻想出现奇迹？半个小时后，看看到底谁落泪。死鸭子嘴硬！现在都这个局面了，你还幻想苏家能拿到投资吗？当然，这投资必须是我老婆拿到。皮洋洋，我原本以为你只是混日子，没想到你还没有自知之明。看来我当初的决定是正确的，你就是一个毫无作用的废物。秦玉洁，你马上就会清楚，你曾经瞧不起的人，即将成为你高不可攀的人。就你还高不可攀？皮洋洋，骗了几个老头老太太，还真把自己当大师了。井蛙不可语海，夏虫不可语冰。和这些人说话，完全是在浪费口水。叶小姐，您在异国创造了奇迹，这次回到清江，我相信很快您就会成为清江商界的传奇人物。叶小姐，如果你的新公司成立需要人手，可以考虑一下我啊，哪怕是叫我过去给你当司机，我也愿意来啊。别说司机啊，让我当保安我都愿意，只要是在叶小姐的公司就行。对呀，我已经看到我们清江马上就有一个新公司就要成立了。放心吧，这次腾龙公司的投资肯定少不了叶小姐的。老孟，你答应皮神医的事可要说话算话啊！如果没有皮神医，我们就不可能有这个孩子。而且这个孩子要想平安生下来，咱们还要指望皮神医帮忙呢。放心吧，我怎么可能去得罪皮神医呢？他可是告诉我，
我命中有3子的啊，还有2个儿子还得继续靠着他呢。到时候你可得给我争气点啊！我没问题，而且有皮神医在，别说3个5个，就是一个足球队啊，我也能给他生下来。好好好，我相信夫人的实力。哎呀，你说这个秦小姐啊，她是怎么想的？就连皮神医这么好的男人，她都要跟他离婚。哎，如果他没离婚，秦氏集团就能拿到这次的投资。可是到时候，他们秦家可能就会真正的崛起了。孟会长，宣布吧。我和所有的股东综合分析了各位的实际情况，觉得秦氏集团、叶小姐还有光辉药业的潜力确实不错。完了，这4000多万该怎么还？4000多万，我一家人又无翻身之日了。皮洋洋，你说话呀！你不是挺能吹牛的吗？还说今天苏总一定能拿到5个亿的投资，还居然和他们去下什么赌注！我看你就是一个疯子。作为董秘，最先要做到的就是沉着冷静。事情结果还没出呢，我都不急，你急什么？你好了，别说了。谢谢孟会长。拿到这1个亿的投资，秦氏集团在我的带领下，必定会更上风了。玉洁，我说你可以拿到投资吧？你看，我说的没错吧？各位，先不要着急啊，我的话还没有说完。孟会长，宣布不宣布已经不重要了，结果我们都知道啊。哦，那话少说说，是什么结果呀？一共是3个亿的投资嘛，叶小姐1个亿，秦家1个亿，光辉药业1个亿。摇头，这什么意思啊？首先，我要更正一下，经过刚才的电话会议，我们董事会全体通过，把这次的投资追加到5个亿。追加到5个亿，那剩下2个亿打算投给谁？那还用问？肯定是给叶小姐呀！叶小姐的发展大家都看好，腾龙商会啊是不会放过这样的机会的。错了，我要把这5个亿全部投给易家。易家，3家选易家，首选必然是叶雅凡。我根本不需要这么多资金啊，我只是想开一家化妆品公司，但是前期投入1个亿都有点多。光辉药业可消化不了这么多的资金呀。孟会长，您就别卖关子了，直接宣布吧。经过我们的商榷后，最终确定投资的公司是苏氏集团医药公司。不会吧？这不是吧？我是不是幻听了？刚才我好像听到孟会长说要投资给苏氏集团，我也听到说是要投资给苏氏集团，这什么情况？孟会长怎么要投资给苏氏集团？这没道理啊！不给叶小姐，也不给现在正如日中天的秦氏集团和光辉药业，反而给一个日落西山的苏氏集团。就是，老婆，该起来发表获奖感言了。获奖感言。谢谢孟会长给我这次机会，也感谢腾龙商会对我们的信任。我一定会好好利用这5个亿，带领苏氏集团走出困境的。好，施小姐，明天我会亲自带着协议去苏氏集团与您商榷签订，请您做好准备。好，明天我会在公司等候孟会长大驾。那好，请坐。各位，今天的招商会十分圆满，再次感谢各位能在百忙之中前来。如果有什么遗憾，那就留待明年寻找合作的机会。4000多万啊，不费吹灰之力就到手了。
你不是说你爸跟孟会长说好了吗？说要让我秦家拿到1个亿的投资，怎么会这样？孟会长，等一下，有什么不对？孟会长，我爸跟您说过，要跟秦家投资，为什么突然变卦了？哎呀，华少，话可不能乱说。你这样说是对我们腾龙商会的诋毁，也对你花家的声誉也有影响。再说，腾龙商会的投资都是要经过所有股东共同商定的，我怎么可能私自答应你父亲呢？孟会长，我也不明白，以现在苏氏集团的困境，可不是5个亿的资金就能解决的。而且现在整个清江的公司全部终止了与苏氏集团的合作，这个时候您把资金投进去，这岂不是飞蛾扑火？哦，叶小姐，你这是说我在自取灭亡？我知道你们叶家在针对苏家，但我依然看好苏家的潜力。这个决定是所有董事共同做出的，已经确定好了，再讨论下去也没有任何意义。李嬷嬷，账算好了吗？该收钱了。好嘞。花少，叶小姐，感谢2位的大力支持啊，请转账吧。1000万啊！这要是被家里知道的话，不知道要关我多久禁闭。苏雪琴，没想到你竟然还有这样的手段，能让孟会长为你追加投资，真不知道你是怎么做到的。叶小姐，你先别管我老婆是怎么做到的，先给钱吧。你身为叶家大小姐，不会要赖账吧？你头上都被种成草原了，你还在乎这点钱？叶亚凡，你胡说什么呢？我说什么？难道你不知道？你把话说清楚。她苏雪琴凭什么能拿到5个亿的投资？还不是因为她长得漂亮，把一群男人迷得神魂颠倒的，就不计后果的把资金给了苏氏集团了。你血可喷人！据说你很厉害，一个人在异国创办了一家化妆品公司，不到1年就赚了1000万。这有什么难的？那不过是我在异国无聊做得完的。这次回到清江来，我准备大干一场。大干一场，恐怕是不行了。你什么意思啊？我什么意思？你不知道吗？哎，用再多的香水都掩盖不住你那一身的污秽味儿。我劝你啊，赶紧去医院检查检查，要不你那远大的理想就要失去实现的资本。你才要去医院检查呢！我看你这个人就是脑子有病。叶嬷嬷，收钱。请吧。刚才参加比赛的人自觉排好队，保持优良传统，一个一个来，不要插队哦。到账1000万。花少，你可以插队，毕竟这场令人愉快的活动是由你发起的。请。我一定会让你加倍偿还的。好，我等着。下面该谁了？都别磨蹭，早点收工，回家吃饭。喂，田小舅子，该你了，10万。皮洋洋，你够了，你就这么爱钱？你已经赢了4000万，还惦着小雨的10万。既然选择了参加游戏，就要遵守游戏规则。一个大男人又是赖账，以后在清江怎么混啊？是吧？你够了！我们虽然已经离婚了，但你也不至于落井下石吧？哎，千琪姐，这就是你的不对了。没看到我们家洋洋是在赚奶粉钱吗？你们连孩子奶粉钱都赖账，是有点说不过去了吧？就是。姐，
这个钱就该摊手。华少，你当时信誓旦旦的告诉我姐说已经拿到了投资，可结果呢？现在你让我姐怎么办？当时你要不是那么肯定，我也不会下注。所以这10万块钱，你必须得出。这就怪上我了。你小子，等我和你姐生米煮成熟饭，到时候看我怎么收拾你。好，是该我出。请吧。哎，谢谢。全部都收到了，一共是4820万。我这次需要的投资才1个亿，他这就来了一半。秦大小姐，我要是没记错的话，你秦氏集团应该是需要1个亿的投资吧？哎呦，你要是没有跟皮洋洋离婚的话，你现在可就拥有5000万了。你现在可就拥有5000万了。就算他皮洋洋现在有钱，但也改变不了他是废物的事实。这些投机取巧得来的钱是不会长久的，谁能保证他下次还有这样的好命？姐，慢点啊！姐，快看，就是孟会长和会长夫人。姐，他之前给我们投资，也是看中咱们秦家的潜力。这样，你去求求孟会长，说不定他私底下呀，看在姐姐的面子上，愿意继续给我们投资啊。小雨说的对，再去争取一下，不然依照秦家现在被撤资的情况，怕是挺不过3个月。孟会长，孟会长，秦小姐，你还有事？孟会长，我知道这次腾龙招标我们秦家输了，但是我听闻孟会长和夫人会定期选取一些企业进行单独投资。是，不过这类的投资全是我夫人说的算。夫人，我想给您重新介绍一下我。小姐，你想说什么我都知道。之前投资秦氏都是看在皮先生的面子上，如今你和皮先生已经离婚，我们撤资是必然的。不是，看在那个废物的面子上。废物？秦小姐，你不会以为是你一个人力挽狂澜，把秦氏发展到如今的地步？我本不想多说什么，但是我想告诉你，没有皮先生，就没有我和老孟的今日，没有他，更没有秦氏的今日。为什么秦氏能扭转运势？为什么你遇到困难和阻碍总是能第一时间解决？你考虑过这些吗？你根本就没有考虑，而且你也不知道自己错过了什么。老孟，我们走。当然是靠我姐姐能力出众啊！这话说的莫名其妙。这个被我弃之敝履的男人，居然是孟会长这么逆天的人物。自从皮洋洋入赘秦家后，秦家不管做什么都顺风顺水，几乎没有遇到任何麻烦。姐，你真的拿到投资了？我就知道我女儿什么都能做到。一家毫不起眼作坊式的小公司，愣是在3年之中发展成为了小有名气的秦氏集团。难道这背后真的是皮洋洋在为秦氏集团保驾护航？哎呀，没事儿，也许明天事情就会有转机了呢。我只是认为他在安慰我，但是那些烦心的事果然在第2天就有了转机。我一直以为是自己运气好，现在想起来，这一切绝非巧合，而是很有可能一直是皮洋洋在背后为我铺路。我究竟放弃了一个什么样的男人？老婆，
今天是你夺回苏氏总裁的日子，准备好了吗？准备好了，出发。怎么了？老婆，你先去吧，我得去方便一下，等会儿再上去找你。好。苏远晴啊，已经9点了，你说的孟会长，合同呢？孟会长一定会来的，可能是路上堵车了。是吗？我看你就不要再找借口拖延时间了，大家的时间都很宝贵，公司还有一大摊子事等着我们去处理，我们没有时间为了你这个根本就不存在的投资耗在这。就是，就算你想要拖，又能拖多久？无论如何，今天上午董事会都会做出决定。你觉得这样做有什么意义吗？董事长，快表态吧！什么腾龙商会的投资，在我看来就是个笑话。对，表决吧。再等下去也没有任何意义。新贤代理这15天以来一直做得很好，公司的事儿都处理得井井有条。董事长是该做出决定。雪晴啊，别倔强，事情都已经到这一步了，你呀，还是放手吧，向董事长认个错，也许。请再给我10分钟时间，如果孟会长还没到的话，我愿意接受一切惩罚。我都说了，拖延时间没有任何意义，你这样还想做什么？等着出现奇迹？苏远晴，既然你说你拉到了腾龙商会的投资，那么你肯定有孟会长的联系方式。如果有孟会长的联系方式，你不早就打电话了？我现在就打电话询问他。不用了，位置到了。孟会长。苏董事长，鄙人孟清风，应苏雪晴小姐之约，今天来贵公司，特来商谈投资和签订合同事宜。冒昧打扰，没有给诸位带来什么不方便吗？哪里，我们盼孟会长前来如久旱盼甘霖呐！孟会长能屈尊来到我苏氏集团，我苏某国欢迎都来不及呀！苏小姐，实在不好意思，刚才在苏氏集团门口遇到了一点点小麻烦，所以迟到了几分钟，还请苏小姐见谅啊。没事，孟会长，您来的正及时，请入座吧。想必苏小姐已经和各位说了吧，我这次来是和苏氏集团谈投资的事。苏氏集团的负责人是谁啊？那我们现在可以开始了。孟会长，我是苏氏集团的代总裁，合同的事儿您可以跟我聊。你是苏氏集团的总裁？对，我叫苏清贤，是苏氏集团的代总裁。看来苏氏集团并没有和我们腾龙商会有合作的意向啊。既然这样，那我看这投资也没有必要再谈了，就此撤回。孟会长，请不要生气，这个合同我亲自和你谈，也由我来签订。不必了，这次的投资，我是看在苏小姐的面子上，才打算投给苏氏集团的。现在看来，苏氏集团的管理的确有点混乱，这笔投资我还得慎重考虑。孟会长，不知道我们哪些地方做得不够周到，请明示，我们苏家一定给孟会长一个交代。那是我安排有问题。苏雪晴原本就是苏氏集团总裁，
只因为犯了一点错误，暂时免职。不过，他既然已经获得了腾龙商会还有孟会长您的认可，我现在就恢复他的职务。好，雪晴，现在你可以坐到这里了。董事长，事情还没有确定之前你就恢复他的职务，这是不是不合规矩？怎么，你还要和我讲规矩？孟会长都已经站在这里了，还有什么事情没有确定好？他苏雪晴当初可是承诺的拉来5个亿投资啊，全清江人都知道。今年腾龙商会的投资就3个亿。怎么，我腾龙商会的投资规模还要受你的限制？不是，没什么可是。我这次来到苏氏集团，就是带了5个亿的资金。这件事不要再讨论了。现在我宣布，苏雪晴恢复总裁职务，苏清贤代理总裁职务暂停，然后另行安排。孟会长，您先说，腾龙商会投资这5个亿是有什么条件？在正式谈合作之前，我有一个私人的问题，想请教一下，不知道苏小姐能不能满足我的好奇心呀？您请说。皮先生和苏小姐已经领了结婚证，是吧？那皮先生现在也算你们苏氏集团的人吧？那这个皮先生在你们苏氏集团，他现在任什么职位啊？这他能有什么职务？他就是我们苏家的一个赘婿，整天游手好闲，是个除了吃软饭什么都不会的废物。你说皮先生是废物？也不能说什么都不会吧，他就是会在天桥下摆摆摊儿，骗骗老头老太太。可是呀，现在愿意上当的傻瓜可不多。我就是你口中的傻瓜。要不是你口中这个骗子，我现在还不可能有后人不识泰山的反应。孟会长，请说出你的条件吧。据我们了解啊，你们苏氏集团医药公司总投资是18个亿，现在呢，市场的净值最多在20个亿。我们腾龙商会投入5个亿，那就是占比20%。孟会长的意思是，腾龙商会占比20%？啊，不，我们只要15%。就算占比20%，那都是我们苏家占便宜的。可没想到孟会长居然主动把占比降低，看来腾龙商会的确很有诚意，也很给面子了。老孟，你这有点黑呀。漂亮，你是不是疯了？这位可是腾龙商会的孟会长。知道啊，老孟啊。你，小皮，慎言，这位是孟会长，不得无礼。皮先生，我还好奇呢，为什么您没有参加这个会议？皮先生，您？孟会长，您没搞错，他就是我们苏家的一个赘婿，也不是什么关键人物，您不用对他这么恭敬。这次腾龙商会之所以投资苏氏集团，很多原因是因为皮先生，没有皮先生，我不可能站在这里。可是他并非我们苏氏集团的股东，甚至连个员工都算不上，是没有资格参加这个会议的。我想我说的已经够清楚了吧，苏董事长，能否让皮先生列席会议啊？小皮，请坐吧。小舅子，让个座呗。凭什么让我给你让座呀？我想跟我老婆挨着坐，这理由够充分吗？你知道这是什么位置？就凭你，
也是你能做的？这是什么位置？难道这上面有钉子？你怕伤着我呀？这位置是给集团高管做的，我是集团代总裁。今天跟腾龙商会签订的投资合同十分重要，我怎么可能给你这个无关人员让座？你想多了，和腾龙商会签订投资合同的确很重要，但你在不在这儿已经无所谓了，因为你不再是集团总裁了。老孟，你肯定不会在意一个即将被撤掉的代总裁是否参加这次会议吧？那当然，如果苏家让一个马上就要被换掉的代总裁来参与谈合同，我们会觉得苏家根本没有诚意呀。苏青贤，给小皮让座。既然你已经不再是集团代总裁了，这么重要的合同涉及到集团的高级机密，你一个无关人员就不适合在这儿旁听了吧？请出去吧。请出去吧。我可是苏氏集团的少爷，曾经的代总裁，你皮洋洋算什么东西？居然居敢起我来了！你就是个软饭男，平时靠着我姐在这耀武扬威，你算个什么东西？也敢赶我出去？皮洋洋，你到底想干什么？看来苏家的确有些人不懂规矩啊。看来这次合作，我深感担忧啊。苏青贤，你先出去。是啊，青贤，你回避一下吧。走吧，不要在这里影响合同的签订，你这样会害了苏氏集团。你现在确实不是集团总裁了，也不是董事，回避是应该的。各位都站着干嘛？坐呀！这个皮洋洋的确太不懂事，一点规矩都不懂。作为晚辈，居然抢先入座。皮先生，刚才听您说那句话的意思是对我们的股份占比有疑义？我觉得你有点黑。小皮，话不能这么说。孟会长已经主动降低了股份占比，我们应该满足。我觉得就按孟会长说的办，腾龙商会占股15%，这很合理。合理？我并不觉得合理。你不要胡闹，这件事关系到苏氏集团的未来，有些话不该说的就不要说。老婆，你要相信苏氏集团，相信你自己。我觉得苏氏集团的医药公司很快就会发展成为清江第一的医药公司，也会成为南6省最大的医药公司。也会成为南6省最大的医药公司。小皮，做人要实事求是，脚踏实地，一些不切实际的梦想不要随便拿到公司会议上来说。就是，你还是闭嘴吧。现在雪晴才是公司的总裁，谈合同的事儿你插什么嘴？你闭嘴。我觉得皮先生言之有理啊。皮先生，您看一下，这个是我们的合作合同，您觉得有什么不合理的地方，尽管提，我们可以进行修补。合同我就不看了，我又看不懂。这件事儿交给我老婆过目就行。孟会长，那我先看看。苏小姐，请尽管看，如果觉得哪个地方不合理，咱们可以提出来，争取咱们今天上午把这个合同给敲定。孟会长，我很仔细的看了每个条例，这份合同可以看出来腾龙商会诚意满满，
如果按这个合同履约，我们苏家可以说是占了不小的便宜。董事长，各位股东，这个合同没有问题，完全可以签约了。孟会长，感谢腾龙商会对我们的信任，也感谢孟会长做出这么大的让利。我代表苏氏集团所有股东，感谢腾龙商会，感谢孟会长。苏小姐，您客气了。做生意嘛，互赢互利才能长久合作嘛。如果苏小姐及董事长觉得没有问题，那我们就把这个协议给签了。等一下，老孟，你是不是忘了一件事情了？孟会长，一会儿的签订会议上得稍微有点格局啊。哦，对，这个关于股份的占比的确是需要调整一下。看来你记性还不错嘛。你不是说你不懂生意上的事吗？合同的事就不要再说了。啊，不好意思，苏小姐，关于股份的占比啊，是我欠考虑了，忽略了苏氏集团的发展潜力，所以我觉得其他的条件不变，我们腾龙商会的占股比例可以调整到10%。占比10%啊！孟会长，真的不是在开玩笑？啊，对，就占比10%啊。苏小姐，你觉得如何呀？老孟，你的格局还不够大呀。皮洋洋，你怎么和孟会长说话呢？你一个整天无所事事，只知道靠着女人吃软饭的啊！你说腾龙商会的会长格局小，你懂什么是格局吗？简直就是个笑话！都已经把股份占比降到了10%，皮先生怎么还不满意啊？皮先生，您觉得腾龙商会占比多少才合适呢？1%。别乱说。皮洋洋，你又不是公司股东，又在公司没有任何职务，你有什么资格和孟会长谈合同内容啊？这要是把孟会长得罪了，皮洋洋能担得起责任吗？小皮，开玩笑要有个度。虽然孟会长大度，不和你计较，但也不能得寸进尺。那姓皮的，准你列席会议就已经是破例了，你要搞清楚自己的身份，不要在这里胡说八道。就是，如果把投资的事情搞砸了，你担得起这个责任吗？是啊，有你这样说法。好，就按照皮先生所说，腾龙商会占比1%。啊！我觉得很合理啊。孟会长，你不要说话，这件事我自有考虑。这孟会长竟然拍了，还说这比例很合理。腾龙商会的孟大会长这么平易近人、通情达理的吗？孟会长果然明智，我相信你一定不会为今天的决定而后悔的。从今以后，孟会长会带着腾龙商会，借着苏氏医药公司，达到一个全新的高度。孟会长，那我就签约了。签了。老婆，老孟这么爽快，你今后一定要用心把公司做大做强，争取发展成为南6省最大的医药公司。只有这样，才对得起老孟今天的一番苦心。他是别人口中的软饭男、小白脸、废物，说话经常让人心惊肉跳，却往往把一些认为不可能做到的事情都给做到了。老婆，你不用这么崇拜的看着我，我知道我很优秀，是天生的谈判专家。不过，老孟主要还是看中了苏氏集团的发展潜力，这就是他的格局。
皮洋洋，你到底是谁？我是谁？我是你老公啊，傻不傻？也是，无论他是谁，无论他贫富，他都是我苏雪晴的老公，这辈子都是。命中注定的安排。